不过我不怕。我说着又看向几人，你们觉得呢？之前负责人说他们带走的鬼瓶会影响第2场比试的内容，我自然也不可能自己决定。谢云礼闻言只神色如常，道：可以。安楚然也跟着点头。陆南星还躲在白竹后头，但还是勇敢道：你不怕，我也不怕。涂星竹生怕自己吃亏，探出脑袋大声道：谁怕了？我刚刚其实就看中他是狠角色才选的他，就他了。白竹听许许的，6个人一致通过。我便准备将瓶子收好，至于另外3个，他们不会去碰。他们是这么想的，但意外却总是来得猝不及防。就在我这边刚刚选好鬼瓶，就听架子上其中一个玻璃瓶子突然传出一声裂开的动静。几人唰的抬眼看去，就见放在最中间的瓶子，不知是不是被里面不断冲撞的怨煞之气影响，瓶身竟是出现了一丝裂缝。还没等几人反应过来，就见那瓶中的怨煞之气快速从裂缝中挤出，而后竟是眨眼间将贴在瓶口处的符纸卷飞。唰的一下，原本被封印在瓶子里的3只恶鬼伴随着怨煞之气冲出瓶子，直直朝着几人的方向冲来。我和谢云礼就站在最前方，看着迎面冲来的3股怨煞之气，想也不想的同时起伏。破！2道符光在2人身前隔出一道屏障，将3只恶鬼撞开。看到3只恶鬼回转一圈，又要再次朝几人冲来，我没有犹豫的迅速抛出2张符篆，画出结界，将涂星竹几人包裹其中，同时将手里唯一完好的鬼瓶往后头的涂星竹怀里一塞，护好瓶子。涂星竹手上一抖，但还是下意识紧紧抱住瓶子，不敢让它碎了，生怕瓶口上的符纸也像刚刚一样被怨煞之气卷飞，又用一只手压住上头的符纸。鬼瓶中的小少年面对这个变故始终一动不动，安静缩着。我和谢云礼对视一眼，2人打算合作，先把这3只恶鬼重新抓起来。就在这时，谢明运一行人也终于来到楼上。谢明运一眼看到被3只恶鬼围堵的几人，再看架子上那空空如也的3个瓶子，眼底顿时冷怒一片。你们居然擅自放出鬼瓶里的恶鬼！结界里的陆南星第一个反驳：不是我们。谢明运却压根不听，认定这就是海市不想让另外3队顺利通关的阴谋。冷眼扫过谢云礼，别狡辩了。谢云礼面上闪过几分愠怒，但这会儿根本没工夫管他怎么想。我更没工夫理他，一道符篆朝着其中一只恶鬼的方向飞出。天地至尊，包罗陆河，四方灵邪，莫敢遁走。复轻音落地，符篆中画出一道灵光锁链，将一只恶鬼牢牢捆住。我倒是想直接解决，但这3只恶鬼毕竟是这次大比的其中一环，我也不能随意打杀，只能先想办法抓起来。此时在外观看直播的众人，在看到突如其来的变故时，都下意识提起了一颗心，连负责这次大比的几位师长看到那从鬼瓶中跑出来的恶鬼，都脸色微变。然而没等他们做出应对，里头的我已经干脆利落地锁住了一指。京师的师长暗暗松了口气，看向海市2位师长，你们院这位江小友不错。孙师长笑呵呵，还行吧，这孩子天赋不错，就是喜欢偏科，所以符术比他师哥师姐们都强些。京师师长们，玄门里的孩子谁不是专攻一门选主？你管这叫偏科？你这炫耀的嘴脸不要太晃眼。此时楼内另外2只恶鬼原本气势汹汹，这会儿见江许许出手这么干脆，顿时调转方向，朝着房间的窗户窜逃。不好，他们要跑！京组的一人惊呼出声，谢明运当下也顾不得其他，直接一道符纸朝着其中一只恶鬼甩去。偏不巧，谢云礼这边也要拦住那只恶鬼，2道符纸在空中相碰，恶鬼顺势溜向另一处。谢云礼扭头便冲谢明运低斥：别碍事！谢明运被他这一声气得脸色涨红，究竟是谁在碍事？打定主意要比谢云礼更快一步解决那只恶灵，谢明运当下顾不得其他，直接祭出自己的火雷符。天地火得，万法焚灭。谢云礼在听到第1句咒诀时，就是脸色一变，扭头冲他又斥：你想直接把他打得魂飞魄散不成？快住手！谢明运却根本不听，快速念完后面的咒诀，请奉射令，灼裂四方。冲天火蛇伴随着一点噼啪电光，直接冲向那只窜逃的恶鬼，不多时就将恶鬼吞噬。只听一道惨叫响起，那只恶鬼很快被火蛇烧灼得彻底消散，另一只恶鬼则是早就趁着间隙逃窜了出去。一行人都没着急去追那一只。为了保证比赛顺利进行，整栋大楼都有阵法结界，那只恶灵跑不出去。谢云礼冷眼瞪向谢明运，直接出言质问：为什么要直接打散他？谢明运杀死一只恶鬼，面上没有半点心虚，反而理直气壮：那本来就是恶鬼，我杀他有什么问题？顿了顿，他又冷哼道：要不是你们把他们放出来，我也不会迫不得已出手。一旁的京组学生见状，也纷纷出声维护：就是比赛规定只让带走瓶子，你们拿了自己的鬼瓶，却故意放走另外3个瓶子的恶鬼，分明就是不想让我们完成比赛。涂星竹这边听得差点压不住火：你们是听不懂人话吗？都说了不是我们放出来的，不是你们，难道好端端的他们还会自己跑出来不成？4个鬼瓶4只恶鬼，偏偏就你们那只不跑，谁信呢？京市的认定是海市这边的学生搞鬼，两边一时没忍住吵了起来。就在这时，楼下忽地传来另一只恶鬼的惨叫声，同时还伴随着妖生组那边少年的声音：哪里跑出来的恶鬼？这比赛还要杀鬼吗？房里的2队人听到这里脸色微变，顾不得吵架，忙跑出去，恰好看到对面楼层的妖生组6只妖，而其中一个少年手里正死死掐着那只恶鬼的脖子。2队人见状，忙朝那边开口：等等，别杀！然而不等他们说完，就见对面那冷厉少年另一只攒满妖气的手，以手为刃，朝着那恶鬼脑袋狠狠一挥。被少年掐着恶鬼瞬间身手分离，很快那恶鬼化作点点烟尘消散不见。4只恶鬼转眼间没了俩，那就意味着有2组人没办法通过这次的比赛。想到这里，谢明运转身，忽然掏出自己的桃木剑，对准我们几人的方向，目光冷然：是你们惹出来的，把你们手里的鬼瓶交出来。我这队现在有一个完整的鬼瓶，手上另外还拘着一只恶鬼，相当于他们这一队握有2个通关资格。被谢明运这一提醒，京市的人也纷纷转向我们一行人，身体暗暗做出准备迎战的姿态。没错，你们惹出这么大的事，该把鬼瓶和手上那只恶鬼都交出来。
我和谢云里皆冷眼看着对面几人，陆南星直接跳了出来，冲着对面就骂：鬼瓶是我们凭本事先找到的，恶鬼也是我们抓的，你们张口就全要，脸怎么那么大呢？我是你妈还是你爸呀？一声爸爸都不喊就想要东西，这就是你们京师学院的作风，人均脑残，看中就抢。陆南星长着一张娃娃脸，不说话的时候要多可爱有多可爱，但是骂起人来也一点不怵，整一个暴躁小萝莉，不止把京师对面几人骂得一愣一愣的，就连此时在外头观战的一众京师学生也被骂得一顿没脸。有人小声嘟哝，这小友骂人好凶啊，而且骂谢师姐他们就算了，干嘛还骂我们？人均脑残，这有点过分喽。谢明运他们不清楚状况，认定是海市学生搞鬼，但他们围观了全程，知道那3只恶鬼跑出来是意外。这样一来，谢明运这一对明耀的举动确实有些不妥，他们这些被拖累受骂的都不好意思骂回去。不过也有一些硬着头皮找不得，谢师姐他们又不知道内情，这么做也是理所当然。海市这些人主动交出恶鬼，不就没事了？此时看着直播的京师学生，还有在灵视上观看转播的玄门中人都为着这事各自争论起来。画面内，刚刚开口要我们把瓶子和鬼都交出来的那位师哥，直接被陆南星骂得一脸骚红。旁边也有人觉得他那个说法不妥，于是想了想道：你们误会了，我们不全要，你们可以把鬼瓶留着，但手上另一只恶鬼得给我们。那人想着大家各自让一步，反正架子上的瓶子还在，只要把那只恶鬼重新封回瓶子里，他们队也能顺利通关。谢明运却想也不想的反驳：鬼瓶必须给我们，至于那只恶鬼可以留给你们。他自认为自己已经足够大方，但那副自以为是的高高在上的分配方式，却直接把海市这边几人都气笑了。要不是他刚才显摆直接杀了一只恶鬼，这会儿还需要为仅剩的2只争来争去吗？我懒得听那边掰扯，直接上前一步，别废话了，打一架吧。话音落下，不等对面反应，我便快速掏出一张黄符。与此同时，我身旁5人齐齐动作，白竹迅速接手涂星竹手中的鬼瓶和那只被锁链捆住的恶鬼，陆南星和安楚然、涂星竹则迅速跑动，呈3角方位对着京市6人起阵。谢明运6人还没反应过来，已经被阵法困在其中。下一秒，我和谢云里同时出手，6张定身符齐齐飞入阵中。定，京市6人中有4人瞬间被定住，动弹不得。谢明运和另一个师兄反应得快，及时以桃木剑将符劈断，然后又要去救身边同伴。可是没等他们有所动作，又听一道熟悉的带着浑厚气势的男声快速诵念：天地至尊，包罗陆河，尖生四臂，象长3头，手持万变，身有光明，四方灵邪，莫敢遁走。复。话音落地，谢云里手中灵符甩出，一道灵光锁链落地穿过涂星竹3人的阵法，准确来到谢明运跟前，竟是将他和那旁边的师兄紧紧捆在了一处。场外所有人目瞪口呆，看着这不过转眼间发生的一切。就在刚刚，短短5分钟的时间，竟是6个学生代表居然就这么被全部困住了。海市这次的学生代表不说一半都是新生吗？新生也这么强？而且说动手就动手，连个预备开始都不讲，这是不是太不讲武德了？和观众有着同样想法，还有京市的6个学生，他们以为动手前怎么也该知会一声，毕竟这可是学院大比，那么多玄门中人围观呢，起码的比试规矩也该讲讲。你们怎么能突然动手？玄门比试规矩懂不懂了？你们这是偷袭！对此，我只淡淡瞥一眼说话那位师兄，现在不是1对1比试，打架需要什么废话？动手前还一堆话，那是傻子。你们涂星竹不等他开口，又直接截断他的话头。我们怎么了？我们技不如人就乖乖闭嘴。要是觉得定身符不够让你们住嘴，我谢师哥也略通一些拳法。谢师哥实不相瞒，如果不是顾忌着这是大比，打人不文明，他确实更想直接动手。京市这边几人彻底沉默了。场外，京市的师长看着里头的情形，表情都有些难看。京市这边的负责人倒是神色如常，反倒还有心思跟孙师长这边搭话。原本以为海市这边除了我和谢云以外，其他4人都是凑数的，但这一场看下来，这6人显然各有擅长。你们院这几位小友看着默契不错，就刚刚海市那几个孩子的配合程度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练过许多年的师兄妹。孙师长被有院的负责人已经夸妈了，闻言谦虚道：哪有什么默契，就是来之前练过一点团队阵型罢了。顿了顿，又问：怎么你们没练过吗？京市负责人，画面里我们一行人确保谢明运几个都被困住后也不恋战，将恶鬼随手塞进一个鬼瓶中，带着2个鬼瓶便要离开，却不想就在这时，困住京市几人的阵法内忽地传来几声低低的诵念。谢云里最先察觉到不对，立即脸色一变，朝着我大喊：小心！下一秒，就见一团火雷蓦地从谢明运所在的阵法中冲出，竟是直直朝着谢云里和我的方向而来。涂星竹几人见状都是脸色一白，他们认得那是谢明运之前用来杀死恶鬼的火雷符。这女疯子是打算要我和谢云里的命吗？闪着电光的火舌朝着2人冲面而来，用符起结界拦下已经来不及了。谢云里脸色难看，下意识要挡到江许许身前。他知道谢明运的火雷是冲他来的。我看着谢云里的举动，眸色微动，伸手，他蓦地摘下自己紧处的玉牌，就朝着火雷的方向抛了过去。玉牌撞上火雷，立即化作无形的结界，将火雷挡下。火雷滚滚翻卷，不多时便像是被抵消般的消散开去。与此同时，玉牌落地，玉身上已是数道裂痕。我冷眼看向前方，就见原本困在阵法中谢明运身上的灵光锁链，连同阵法结界不知什么时候已经消失。谢明运傲然而立，看向我和谢云里时，眼底却是没有消减的怒意。他刚刚遭受的羞辱，必须要这2人偿还。谢云里在意识到刚才是我的玉牌挡下了谢明运的攻击，缓过劲来的瞬间是难得的恼怒，冲着谢明运怒声厉斥：谢明运，对同门使用火雷符，你这是杀人！谢明运面色不改，只冷声轻嗤：玄门比试，谁的本事更强，谁就胜出。如果你们因为一个火雷符就能丧命，那只能说明你技不如人。我怎么做，不需要你来指手画脚。你虽然是谢家正统继承人，但本身也不比我强，有什么资格在这里教训我？谢云里面上原本还十分恼怒，听到他这话，反倒是冷静下来，冷眼看着他，好半晌才道：你的意思是，只要我赢了你，我就有资格教训你是吧？谢明运挑眉：凭你也能赢我？
谢云里没有被他的态度激怒，反倒看向我道：“他交给我。”我原本是打算自己报仇的，毕竟我一块玉牌也是很贵的。但谢云里都开口了，加上这里头还有两人之间的恩怨，我也就让步了。抬眼看向谢明韵身后的那5人，抬手捏起一道黄符，那5人我来对付。谢云里想要1对1，那就没必要让无关紧要的人碍事。谢明韵身后，原本和他捆在一起的师哥，在谢明韵挣脱锁链后，也跟着解脱。趁着这会儿功夫，已经把另外几人身上的定身符摘下。几人听到我的话，再看到我手上的符，不知怎么的，竟然都有些发怵。不等他们做出防御，就听刚才的师哥开口道：“我们不会插手。”刚才谢明韵用火雷符，他其实是不赞成的。但谢明韵这人仗着天赋，向来眼高于顶，他知道多说也没用，他能做的就是暂时跟他划清界限。另外4人原本还有话说，但那人眼神一扫，几人只能闷闷闭嘴。好吧，一上来就被定住的人没资格反对。这边双方默认不出手，那边谢云里和谢明韵已经毫不犹豫地打到一块。他们没有用符，而是直接用拳脚对打。谢云里是因为生气想打人，谢明韵则是因为连续使用了3张火雷符，他的灵力已经有些不支了。但他不愿意让谢云里看低，干脆放弃符烛，改成肉搏。只是谢明韵虽然在符术上天赋较高，但在拳法上明显略输一筹。两人交手不过须臾，他的肩膀关节就被谢云里一拳狠狠捶中，咔的一声，众人甚至能听到骨头错位的声音。看着谢明韵左边肩膀无力垂落，涂星竹都忍不住嘶一声，小声感慨，不愧是谢师哥，狠起来女人都打。一旁的陆南星闻言义正言辞，说什么呢？玄门之中不论男女，你这么说，待会人家还得狡辩说谢师哥是靠武力才赢的他。陆南星这头话音刚落，就听那边谢明韵有些恼怒的朝着谢云里大声道：“你只是在体术上赢了我，单论符术和综合能力，我怎么都比你强。”涂星竹、陆南星，还真被他说中了。谢明韵明显不服，见谢云里不说话，又大声道：“我的天赋是谢家主亲口承认过的，如果你的能力真的比我强，家主怎么会任由你跑到海市而培养我？你又怎么会连火雷符都不会使？谢云里，你从一开始就输了。”到这个时候，大家已经不再关心另一个鬼瓶该不该给出去。此时看着直播的玄门中人，听着谢明韵的话，看向谢云里的眼神里或多或少都带了些同情。谢家那些事，玄门里或多或少都听说过一些。谢家家主一心培养分支的孩子，而放任自家孩子不管，很多人都不理解，但也有少部分知道内情的对此表示唏嘘。毕竟在他们看来，谢明韵确实有天赋，但谢云里也不差。就见画面中，谢云里听着谢明韵的话，好半晌，终于出声：“我确实不会火雷符。”他声音沉沉，却道：“但谁说谢家只有火雷符？”他话落，忽然掏出一张白色灵符，灵符以朱砂画就，在看清上面符文的瞬间，谢明韵表情蓦地一变。这是谢云里没有回答他的话，而是直接引动灵符，天地冰灵，万法双解，三毛真君，与我神方。见谢云里居然真的打算用这符，谢明韵顾不得胳膊的痛楚，咬牙拿出最后一张火雷符，单手掐诀，快速诵念：以符为瓶，以气为引，以符为瓶，以气为引。请封射令，灼烈四方。请封射令，冻结四方。随着2道咒诀齐声落地，两人手中的灵符同时朝着对方飞去。众人只见2道灵符在空中相撞，谢明韵的火雷蓦地撞上一道冰墙，冰火相撞，火蛇的势头却明显不支。不多时，冰墙冲破火焰，瞬间化作数道冰晶，朝着谢明韵的方向而去。啊！谢明韵一声惨呼，整个人狠狠跌在地上，身上的冰晶开始迅速蔓延，直到将他大半个身子冻住。在场所有人皆是目瞪口呆，就连涂星竹几人都没想到谢云里居然还藏着这么厉害的冰符。谢明韵更是不可置信，整个人趴在地上，脸色因冰冻变得发白，嘴里却依旧不服输的喃喃念着：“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没有什么不可能。”谢云里冷声道：“这世界上不是只有你一个天赋过人，就算是这样，你也还是不会火雷符。”谢明韵因寒冷，说话的声音开始颤抖，但眼底依旧满是嘲讽和不服。谢云里垂在身侧的拳头暗暗捏紧，刚要说什么，就听身侧我的声音忽然淡淡传来：“从刚才就听你一直炫耀你的火雷符，火雷符而已，很难学吗？”话落，我忽然抬手，竟是直接对着虚空开始画符。从我手指点上虚空的瞬间，在场的人都忍不住惊大了眸子。场外观看的师长们都忍不住站起身来，看着虚空中走势流畅的灵光符文，面上都明显带一些不淡定。这是虚空画符。江许许一个新生，竟然还会虚空画符。要说虚空成符，倒不至于让几位师长都变了脸色，毕竟在做师长，但凡在符术上有些造诣的都能做到。可江许许他在虚空上画的，分明是火雷符的符文。经师负责人扭头直直看向旁边的孙师长，这总不能又是海师学院那边秘密培训过吧？孙师长，这回真不是。他只教过一点御火符，他甚至都没教过他虚空成符。画面中，谢明韵死死瞪着我在虚空中的灵光符文，甚至忘了自己还是被冻住的状态，脸上满是不可置信。不可能，你怎么可能？就见我那边手指的动作忽然一顿，谢明韵面上顿时一喜，他就说：“火雷符怎么可能是随随便便就能画成的？更别说还是难度更高的虚空成符。连谢云里都做不到的事，这个江许许果然只懂得哗众取宠。”正准备出声嘲讽2句，就见我那边停顿的动作很快继续，后面几乎是一气呵成。谢明韵瞪圆了眼睛，不敢相信我真的画出了他的火雷符。你也学过？他只能想到这个可能。就见江许许看向他，点头，刚学的。听到这话，在场的和场外都是一脸的不敢置信，唯有海市这边几人稍显淡定，毕竟他们也不是第一次见识我的天赋了。尤其是谢云里，看到对面几人的反应，还有些暗暗满意。没错，就是这个表情，和他当初一样。我没有理会谢明韵几人眼底的惊愕与不信，双手结印，转而开始诵念咒诀：天地火得，万法焚灭，三毛真君，与我神方。上左北地，下临九州，以符为瓶，以气为引，请封射令，灼烈四方。竟是和之前谢明韵念的一字不差。那虚空中的火雷符的符文也随着我的咒诀一点点亮起更盛的灵光。待虚空中的符篆彻底亮起，我忽然抬手一挥，
那灵光符转竟是直直朝着谢明运的方向压去，而后在谢明运眼前化作冲天火焰，伴随着雷光闪烁，噼啪作响，几乎将他整个人淹没其中。住手！哎呀！谢明运带着些惊慌的声音刚刚传来，整个人就被漫天火焰淹没。他身后的惊世族5人反应过来，更是脸色大变。江许快住手！你想要他的命吗？虽然谢明运刚才也出手了，可是这是比赛呀，他这么做就不怕被剥夺比赛资格吗？场外的师长们同样一脸严肃，但都没有动作。所有人都觉得我这是伺机报复，却不想火雷在落到谢明运身上的瞬间已经被我抬手收回。在看向地上的谢明运时，所有人都沉默了。只见谢明运原本被冻住的身子被火焰尽数化开，但他没被冻住的部分，比如脸颊、脖子处，却因为火雷的缘故明显被燎成了熏黑的样子，连带着那原本黑长直的头发也仿佛像是被雷走过一遭，不仅被火燎得参差不齐，更是直接呈现爆炸状态。谢明运整个呆趴在地上，似是还没从刚才扑面而来的火雷惊吓中回过神来。涂星竹最先反应过来，忍不住扑哧一下，下一秒意识到自己太放肆，立即转身伏在白竹身后，肩膀一耸一耸。不多时，陆南星也挤了过去，2颗脑袋躲在白竹身后，身子一耸一耸。我看一眼白竹那边，这才终于不紧不慢地开口：“我只是帮他解个冻。”顿了顿，看着谢明运的惨状，又认真补充道：“第一次用火雷符没经验，不是故意的。众人，你猜我们信吗？”谢明运此时也终于缓过神来，看着自己漆黑的脸和烧焦炸开的头发，再也克制不住的崩溃低吼：“你分明就是故意的！你刚刚就是故意想要杀我！我要向评委投诉你！”谢云李闻言立即上前，冷声道：“他都说了，第一次用火雷符没经验，倒是你刚刚才是故意想要杀人，要投诉，我第一个投诉你。我倒要看看京市道教协会和师长们是先处理你，还是处理我们。”就是。涂星竹和陆南星也不笑了，冒出脑袋就开始助攻。我也冷冷看向地上的谢明运，道：“你可能忘了，我们每个人身上都有用来保命的护身符传。你说我要杀你，那我问你，你的护身符传有感应吗？”众所周知，护身符传只有在遇到危险或伤及性命时才会有所反应。我之前就仔细看过学院大比的规则，加上主办方之前特意强调过不许恶意伤人和护身符传的事，我当时就在想，恶意伤人的标准是什么？这样的大比不可能只凭院方主观意识，那答案应该就在护身符传上。护身符如果发生反应，说明学生性命受到威胁。护身符传不只是为了护住学生的性命，更是恶意伤人的评判标准。我刚才的火雷虽然去势汹汹，但谢明运身上还有谢云里的冰护着，并不会真的伤到那里。谢明运虽然看着狼狈，但要说烧伤却不至于。他肯定谢明运身上的符传甚至都没有反应。谢明运被他这么一说，也下意识身后落在自己的胸针上。他刚刚确实没感觉到符传有反应。你的护身符没有反应，但你刚才对我们出手，我们身上的符传却是起了反应的。虽然护身符刚起反应就被他自己用玉牌挡下了，但江许笃定护身符当时是有反应的。所以刚刚究竟是谁恶意伤人？出去后自然有师长评定。我这话一出，原本还想叫嚣的谢明运哑然失声，此时才终于后知后觉地意识到自己之前做了什么。想到自己有可能会被取消大比资格，他眼底终于忍不住泄露了些许慌乱与不安。只是想让他跟眼前的人求情是万万不可能的，尤其是谢云里，他的骄傲不允许他向他低头。不管是谢云里还是谢家，他们都欠了他。我没再理会地上的谢明运，转而看向京市另外5人。他输了，你们还接着抢吗？京市5人，你虚空画符加火雷符都出来了，这还让人怎么抢？